生活离不开买卖，买卖离不开真伪。古人也是想尽办法和不良商家斗智斗勇。在周朝禁止提前上市未成熟的瓜，以及不在狩猎季节的动物。在唐朝对购买商品三天内有问题，消费者可以向官员报告确认。对买到伪劣食品、药品导致生病的，卖家还会被判处一年监禁。现代生活中，大家是否也遇到过这些场景？扫码点餐、强制关注公众号、强制采集人脸信息等等，这些都是过度收集个人信息。大数据杀熟，水军刷单炒信，价格欺诈，收预付款后违约，快递服务侵权，阻碍给差评，这些商家或平台的行为都是侵害消费者权益。面对这些行为，大家要及时做好维权。如果在线下可以，先与商家沟通，拨打12315投诉电话，或向有关部门反映情况。如果在线上维权，可以网站投诉，及时报案、消协投诉等。今天是国际消费者权益日，我们要增强作为消费者维权意识，维护好自己的正当权益。